在拉萨以及周边玩了几天后，今天狒狒和文涛离开拉萨，继续带大家探索西藏更多不为人知的地方。之前听说过，在距离拉萨不远的雅鲁藏布江边有一个水藏台，在询问朋友后，我们得到了具体的位置，便开始了今天的探秘之旅。其实水藏台的位置就在国道和雅鲁藏布江边，这是一种很常见的当地习俗。出拉萨1个小时后，我们就到达了这里。我们现在在318上，距离水藏台只有1.几公里了。前面有一个曲水大桥，过完桥呢，基本上就快到了。大家好，我是狒狒，我现在在西藏的拉萨旁边的贡嘎县境内。今天我们来这里看一个雅鲁藏布江的水藏台。这个水藏台呢，到目前还是在经常使用的。从这个角度看呢，雅鲁藏布江在这个位置是特别的宽，但是呢，水流比较平缓，不是很湍急。我们等一下要参观的雅鲁藏布江水藏台就在前面200米的位置，是在江边上一块突出于水面的一大块石头。大家知道哈，西藏这边有很多奇特的丧葬习俗，我们熟知的地藏、水葬、火葬、塔葬、树葬、野葬，有很多种方式。那这边呢就是水葬，这边的山体上画了很多这种像梯子一样的形状。梯子，这个就是人死亡之后灵魂升入天堂的一个必经的天梯，全部画在了这个山上的位置。然后旁边呢就是雅鲁藏布江的江水。其实呢，水葬和天葬它们的级别以及整个过程是非常类似的，都是把逝者在去世之后进行。走，我们现在去前面的水藏台那儿看看。前面好像没有停车的地方，我看大家都停在这儿了。走吧，去看看。这边好多这种梯子，就像狒狒说都是天梯。我身后的这座高台就是水葬的地方，直到现在这个水葬台还在使用中。隔3差5的就会在这边举行仪式。我们今天过来的时候，刚好这边是空闲的状态。因为你看到这边的哈达呀，还有经幡呀，很多都是新换的，就这个地方是常年有人使用的。另外就是前面还有一个音响在一直念着经，那种是太阳能的，可以常年在里面诵经。我们往前面走走，去看一下这个水藏台里面的构造。这里有一块石碑，但是下面的部分已经被挡住了，现在只能看到3个字：雅鲁藏。应该深处有布江水藏台，现在都给拦起来了，我们看不到了。我们往前面走一走啊，看一看。这个下面就是一个太阳能的音箱，一直在循环的播放，就是这边的一个诵经的一句话。这边呢是没有台阶下去到水边那个石头上的，但是水葬仪式确实是在水边离水特别近那块石头上进行的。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哈，下面还有很多留下来当时的一些法器吧，比如说那儿有一大块菜刀。因为水葬跟天葬特别像，都是把逝者的遗体然后扔到江里去，这也是藏族人不吃鱼的一个原因。我现在去下面看一下，我们刚才从上面能看到下面有那个他们做水葬仪式的地方，但是路不好走，看看怎么走。这个水葬台其实就在国道的旁边，看旁边的车非常的多，就在就在那个国道旁边，和雅鲁藏布江的这个江边的位置。这个石头可能是以前也是在做水葬的地方。这边还有香啊什么的，好多的香，应该有很多人在那边祭祀吧。看这哈达非常的多，特别的多。哇，这个还不好走呢，往下走的话挺难走的。这路不好走，
看前面的位置就是他们做水葬的地方，过去看一下。往江边这个路还是很陡，我现在就在雅鲁藏布江江边的位置，还是挺危险的。这边下去看一下。下面这些衣服应该就是这些去世的人的衣服吧，好多的衣服，还有这种被子啊什么的，全是衣服。看这边有什么，这边有个菜刀，就是他们应该是法器。这边还有手套，手套的话应该就是在做水葬仪式，这些人戴手套，然后再用这些刀啊什么的这些工具来进行一些水葬的仪式。前面就是江边了，这儿离江非常的近，还是挺危险的。我再看一下哦，看下面还可以走。下面这种工具已经很多了，看刀斧都在江边放着，看来这个水葬台最近还在用啊。像狒狒说的一样，因为这些工具看着什么都挺新的。你看下面那个斧头，现在斧头还挺新的，有几个斧头比较旧，但是有一个斧头是很新，说明是最近用过的。下面那块的位置不好看得到，我拉近点看一看。看那个刀斧都在那边，那个斧头是很新的，它肯定是做水葬仪式的用的。还有我跟前这个刀，我们再看一下它上面写的什么，写的是断骨刀还是斩骨刀，所以它肯定也是做水葬仪式的。下面的两个斧头是生锈，两个刀，还有一个斧头是很新的，那个斧头肯定是最近用过的。我看能不能下去，要下不去的话我就不下了。羊卓雍措，西藏三大圣湖之一，每年都有大量游客来这里旅游参拜。同时，羊卓雍措也是西藏鱼类资源最丰富的湖泊之一，被誉为西藏鱼库。今天我们带大家一起领略羊湖的风采。首先，狒狒要告诉大家一个免费游玩羊湖的路线。大家好，我是狒狒。今天早上我们从拉萨出发的，现在已经到达了圣湖羊卓雍措的这个免费观景台。来到这里呢，其实我们的办法可以省掉很多的钱。首先呢，在一个就是有2个车道的地方，我们不选择走旅游车道，而选择走那个正常的公路，可以省掉80元的门票。另外呢，在路上遇到的第一个观景台，那个位置停车是需要收5块还是10块钱停车费的，那边也可以不进，然后一直往前开，直到开到第2个观景台，就是这里。对，这里都是免费的。每年来羊湖这边参观的游客特别的多。第一是因为羊湖离拉萨近，很多人呢没有开车，是飞机或火车到拉萨，来这儿的话大概就1个多小时就到了。第2个原因也是最重要的，羊湖不仅漂亮，而且是西藏的3大圣湖之一，所以羊湖呢是游客来到西藏必打卡的一个地方。西藏的3大圣湖呢，有2个都在拉萨的附近，一个是最近的就是羊湖，另外的纳木错离拉萨可能开车还有4个小时的时间，最远的就是位于西藏阿里的玛旁雍措。这3个湖我们以前都去过，在我们的心目中呢，觉得羊湖是和释上天门应该是并列第一的。由于没有人为污染，而且羊卓雍措的湖水主要来自冰雪融水，所以羊湖的水质非常好，大量的鱼生活在其中。据不完全统计，羊卓雍措里的鱼多达8亿公斤。我们刚才来到湖边的时候，天气不是太好，上面的云比较多，然后整个湖面有点发灰。现在呢，整片的乌云都散开了哈，湖面现在是太漂亮，我不知道怎么去形容它，是那种就是有点半透明那种宝石蓝，特别漂亮。远处的蓝啊，像那边可能颜色深一点，然后到我们跟前的话，这边的湖
最靠岸边这3米基本是透明的，然后再往外就是那种渐变了，透明到那个蓝色的渐变。然后我们现在站到这里，能看到下面有好多鱼啊，密密麻麻的好多鱼。其实呢，西藏的渔业资源非常非常丰富，只是呢当地人从来不会去捕捞，而内地人也很少来这边开发嘛，所以这边的鱼从来没有人去捞，长得都很大，也很多，好漂亮哈！对，特别漂亮。从这个角度看，这鱼真的感觉像看咱们去海洋馆上海底世界那种感觉，水是蓝色的，这鱼应该是冷水鱼哈。我现在站在这儿看的话，鱼应该每一个有40到50公分长，挺大的，密密麻麻的，全是。这水太漂亮了，这个颜色啊！我觉得羊湖真是不同的天气、不同的季节，不管什么时候来，都有它自己的风采哈，挺美的。哇，现在站在羊湖的边儿上看这水真是干净。我上次看到这么干净的水，应该还是在抚仙湖了。还有那个泸沽湖的水，据说也很干净哈。对，这边呢，现在就是虽然这是一个免费的观景台，但是旁边卖一些特产的，还有就是跟牦牛、藏獒拍照的这些项目都有。刚那不是还新修了一个那种像网红玻璃秋千那种的。对，所以还是。来这边像拍照打卡还是挺好的，配套挺完善的。是的。然后这些项目价格从10块到50不等都有哈。如果牦牛好像下水贵一点吧，听说下水可能得50，对，岸上得20块钱。羊卓雍措就像是镶嵌在高原上的一颗蓝宝石，人们看见这蓝色的湖水，会很神奇地平静下来。没有再比眼前这汪湖水更纯净的东西了。无人机镜头里的羊卓雍措悄无声息，似乎是周围环抱的山峦吸收了这里所有的声响。偶尔有高原风吹过，涟漪阵阵，但片刻落定，迅速重新归于平静。我们吃点东西，吃点水果。叔叔阿姨的苹果不是这个菠萝和西瓜都是叔叔阿姨的，没有我们的。能吃上这些热带水果真是不容易啊！那个袋子也是干净的，对，有这个是可以装垃圾的。在羊湖旁边吃水果。来，一会儿擦个手。好，这昨天的湿巾是吧？对，从那个餐厅拿的。它这桌子上全是沙子。对。上次是在新疆的塔克拉玛干用的哈。来。哎呀，吃，看起来又很甜啊，看着还可以哈，还行，很好。我再把它弄一下，太甜了，把那个弄一下。我今年吃过最甜的，像在拉萨买那个大的不甜。然后这个还不贵，4块。我们那一个瓜就是没有这么大，一个瓜有5斤了，5斤还是不止吧？5斤不止。吃瓜挺重。